Hello YouTube， 早上好。等一下，今天是拜几啊？现在 Malaysia 的这个 COVID 的 case 已经是4900多，接近是5000个 case 了。不过，如果是我们要看它这个恢复了，就是 recover 的 per case 是2478，所以真正来讲是真正中的人来讲是2000多这样子咯。OK， 但是死亡人数有82，但是比起其他国家呢，我们的这个是相当的 OK 了。美国很严重，你看美国614000。差不多接近整个million了，然后它是中国的7倍啊，哇，很够力的这个美国的这个人数。好了，那回到来今天的话题呢，我就不聊这个房产了，今天来聊聊我平常带的是什么样的这个佛牌。为什么会聊佛牌呢？OK， 像之前呢，我是遇到之前 OK， 我先讲我自己。那我自己本身呢是比较宅的，比较往内的，那很多时候都不愿意和人家讲话，也不会讲太过主动。但有的时候要表达的时候，会比较直接的方式去表达出来，然后可能朋友身边的朋友会不小心的被我伤害到了。那直到有一天，我在 YouTube 遇到一个朋友，他叫 Celeste， 耶、yeah, ，就是平时和我拍 YouTube 的。如果你有注意我的 Facebook， 你过来去看那些 video， 我有时候我会跟他拍的。那他现在就是成为我们，就是我们现在成为同事啊，因为我在他的这个公司一起做，也就是说 IQI 这一边。OK， 那 Celeste 还有一个朋友呢，他叫 Oliver。OK， Oliver 呢，他很好人，因为他平时有捐很多很多钱去这一个泰国庙的。然后，因为你去泰国你捐钱的话，那边的和尚啊，他就会给你 in return of 佛牌咯。OK， 所以他就有收到很多佛牌。但他看到我本身是需要人缘的。OK， 我的人缘其实也不是很好。And 我也不太会主动和别人聊天，所以他就把一天他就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就把突然间把这个昆平啊，我现在给你看昆平佛牌结缘了给我。OK， 这就是这个佛牌，我不知道你们看到没有，还是灯会反光，我跑过来一下给你们看到。OK， 这是昆平佛牌。OK， 然后这个就是 Dark Road。OK。这个是我们讲的符，就是华人的符啊，他们是用一张纸，然后用墨啊还是那种血啊去写，但是这个泰国的这个符管就不同了，它是用铁还是金去挑那个字出来，应该是这样吧。等一下就发去一个这样子的东西，叫符管。 OK， 然后这个就是那个我讲的昆平佛牌。OK， 这个我带了之后呢，他这个佛牌我带了之后呢，我会发现我的人缘不是讲瞬间变得非常好啊，就是说我感觉到他的那个改变。OK， 他的改变是什么？人缘会好一些。OK， 我的人缘会好一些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说会有人突然间主动和我聊天，或者是我会主动和别人聊天，或者是在网上，在上网那一边 ，OK， 我们讲的 Internet 会有人找我问东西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奇迹哦，这个东西，有时候也是要看你个人的啦，因为如果你个人你相信的话，它就有咯，你不相信的话，它就没有咯。所以我带了应该有2个月吧，所以非常好，这个佛牌非常好，我非常建议你们可以去带，尤其是做 sales 的，它有个故事的。这个昆平它是有个故事。昆平呢，它大约是500多年前的这个真实人物，当时的他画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啊。那他有一个另外一个称呼叫做昆平将军，因为他是一个将军来的，他就好像我们的华人的这个关公啊，关呆咯。他又会法术，他也会打仗，他又会把妹，哇，很帅的啊，非常帅的啊，他以前。So, 他是一个
非常神奇的一个传奇人物来的。那昆平以前呢，他打仗的时候他是会武功，同时他在打仗的时候呢，他就利用这个法术呢，来确保这个战争呢能获得这个胜利。昆平将军为什么他也会叫做昆平佛牌呢？那难道昆平他已经是成了佛吗？其实不是的，因为当时昆平他本身他带着一个佛牌，这佛牌就有这个佛祖的这个脸像，所以呢我们就叫做昆平佛。 OK， 这个昆平佛牌呢它有什么特点，再给你们看这个昆平佛呢。 OK， 它是上面这边有一个屋檐。OK， 这个就是佛像，当然它有很多不同的版本的，但是最 iconic 的就是说你要怎么样认出是不是一个昆平呢？它这边有一个 adapt 的屋檐，那这个就是昆平了，它是这样子的 shape 的。当然有些佛牌呢它是四方形的，四方形就是我们在泰国会经常看的，有一个人然后没有脸像的，然后盘坐，然后下面有三层，那个我们讲的 Somdep 最有名的。但是如果你是要讲的缘分啊，招异性啊，这个佛牌是 highly recommended 的啊。这个是否男生戴的，如果是否女性戴的话，等下我再另外再分享给你们。 OK， 这样如果你是做 sales 的话，说你要有这个魅力啊你戴这个也可以提升的。男生们如果要把妹的话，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可以带的一个佛牌。好了，接下来我就要给你们看昆平的其他的版本， Let's go。 好了，接下来我要给你们看的这一个昆平版本呢，叫做双刀昆平版本。为什么叫双刀呢？ OK， 给你看啊，这个昆平啊前面是没有这个脸像的，然后这个是比较小的，然后你翻过去后面看啊，它有一个昆平， OK， 拿着两把刀，这个叫做双刀昆平。连之前甄子丹有拍过一套戏叫做特殊什么 special ID 啊，特殊身份，对，特殊身份，他有带过这个昆平的。然后这个双刀昆平呢，它适合比较我们比较讲的冒险的行业。台湾有一个他们讲有一个行业就是说叫做八大行业，这八大行业包括这个视听歌唱业啊，理发业啊，然后啊舞台业啊吧吧吧，这些都有，酒家业啊，酒吧业这些，然后咖啡茶事业，这个就是八大行业了。然后都是有一些冒险的，里面其中这八大行业有几个行业是比较冒险的，都适合带这个双刀昆平。然后呢接下来就是男生们请注意，如果你要把妹就是靠雷成功的话，你就要请一个昆平呢，这个昆平叫做我也不懂他叫什么，反正他这个昆平呢就是左抱一个女右抱一个女。好，现在我去给你们看。哇，看到这个版本的昆平就瞬间觉得他的主要的功效就是说吸引异性，带了这个呢你会有一大把女生黏着你，突然间你的魅力上升180%。会有，好了，回到来这边呢，我的昆平就是昆平佛，也就是说呢是 focus more on 这一个招这个大缘分，就是说 more on 可以认识不同的人啊，新的朋友这样子的，所以我的就是叫做昆平佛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如果是女性的话要带佛这个 sales， 你们建议你们可以带这个南帕亚女王佛牌，它是五大古佛之一。OK， 五大古佛之一。如果你要知道五大古佛是什么，你可以上网 check， 打五大古佛就出来了。这个南帕亚呢，它是功效全部在这边的啦。你的事业啊，招财啊，然后异性也是有的。OK， 女性如果是现在还是单身的女性朋友呢，可以要找另外一半的话，这个可以。然后也是人员的，差不多跟昆平这个佛牌一样这样子的功效呢，也是一样啊啦。昆平佛以前他的人是很有魅力啊，很帅啊，哪可以增加魅力，一样的东西来的。
所以呢，不管是打工一族都好，或者是出去做 sales 销售这个行业都好呢，我发现人缘非常重要。如果你没有人缘的话，比方说你的运气衰，然后你人缘不好的话，就没有人会帮你。这样如果相比来讲，如果你的人缘好，你的运气再怎么衰呢，你都会到最后遇到一个贵人会帮助你。所以呢，如果是带人缘的这个佛牌呢，暂时这两个佛牌呢，我是可以强烈的介绍你们，因为还有很多很多的那些泰国人缘佛牌，那我就不介绍了，你要自己上网去做研究。到最后我相信你会问我一个问题，这样我请的佛牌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这样如果你真的是很怕的话，我建议你直接去泰国的寺庙那边供请，他一些泰国的庙啊，他有里面有一些店的嘛，所以这些店呢，他有卖这些佛牌的，这些佛牌呢都是有加持过了的，你去，不然你就是去捐钱 ，OK？ 捐钱的话，等有些师傅呢，他会 in return 给结缘给你一个佛牌的。因为如果你去，很多时候你去这些 tourist hotspot 啊 ，tourist 的地方、啊，因为泰国它是 mainly on 这个 Buddhist culture 的，很多人都很相信佛教的 ，and then 每个人的身上都会有至少会有一枚佛牌 ，OK？ 所以当你去到这些 tourist hotspot， 你不知道哦，它是不是假的佛牌，因为它从100块到几千块、几十千、几百千的佛牌都有，但是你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所谓的假牌呢，其实是我们讲的是上牌。上牌就是说呢，我制作一个佛牌出来呀 ，OK， 然后我没有经过寺庙或者是师傅的加持，然后我直接卖，所以这个是 for 这个 business purpose 吧，人里面是没有能量的。所以今天我的分享呢就到这一边啦。这样如果你有什么问题想要我回答的，关于到房产啊，或者是这个佛牌这样的东西啊，如何增加人员啊，你可以在下面那个 link 按下我的 WhatsApp， 然后呢或者是直接 comment 我。